我是来给老王大哥介绍对象来了，这不上回，哎，老王大哥层家进水，王家把我孙子救上来了，哎呀，我闺蜜听了之后老受感动了，崇拜王大哥，今天呢特意让我来给他介绍对象，哎，快来快来，来了来了，老王大姐，怎么样？说好了，相中他了，相中了。我自从听你说他，哭咔一下蹦水里，唰啦一下把你孙子给捞上来，我就老崇拜他了，真的。他能见义勇为，两肋插刀，太崇拜他了，就他了，大姐，就他了。哎，你不嫌他岁数大？不嫌，不会后悔，不后悔。一言为定，一言为定。好，老王大哥。哎呀，不玩了，玩赖，玩赖，不跟你玩了。有女的喊你，你喊我了？我没有啊。他要不喊，没有女的喊我。你来喊，老王大哥，听着。哎，再有人喊，我去看看。哎呀，还真有哎。老王大哥，哎呀，单身来了。哎呀，老米大嫂啊，你好啊，你好，我进屋，快点。哎呀，你看谁？哎呀，在这儿呢。哎呀，大妹子。老王大哥呀，我来找你有点事儿。哎呀，好啊！说话方便吗？方便，方便，方便，随便。快坐下，坐下，坐坐坐坐坐。有话你们就唠。对，你唠吧，唠吧。哎，老王大哥啊，你还一个人过呢？两个人啊，我跟我孙子。哎呀妈呀，吓我一跳！哎呦，我说妹子，你还挺关心老王大哥私生活呢是吧？那还说了，自从我孙子掉水去，老王大哥成家钻水里，甭家把我孙子捞上来，我老崇拜他了。这不我就来了吗？那你是对他有点意思了啊？啊，不是，你俩特别有意思哈。我来给他介绍对象。介绍对象，这还一个人来？装呗，省事儿的，这就自己上上门来了。咱俩上那边，你俩慢慢闹啊！哎，不是，你们慢慢闹吧。没事没事，不打扰你。哎，没影儿，没影儿，谁呢？没影儿，连人都没有，哪有影儿？这人哪儿去了？妹子，我知道，没有影儿，咱就不要了，咱俩唠。啊，行，来来，你先坐。哎，你坐，你坐。这人让我介绍对象，他跑哪儿去了？对，你不坐，我哪敢坐？哎，你坐。那咱边唠边等着。妹子哈，就打上回来不是吗？哈，你看我崇拜你，还比你崇拜我还厉害呢。哎呀，你可别瞎想啊！我没想，我和你想的不是吗？哈，那是一样一样的。哎呀。那你是咋想的？我是这么想的，这个事儿吧哈，那应该是男的先主动啊，哪能让你抢了个先？你说这啥事儿，我就抢先了呀？不是，不是，咱都这么大岁数了，就别哭了，高兴是一天是一天的。哎呦我的妈呀！老王大哥今儿咋这敢说话了？这话茬不对，大哥你说啥呢？这女的假装一生气还得走呢。那啥，我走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这哎呦大姐。哎呀妈呀，没影，你跑哪儿去了？你让我给你介绍对象，这整的挺尴尬的。你我这不是头一次来人家，空手不好，买点东西去了。哎呀，一看就是讲究人。哎，老王大哥，你看，她就是我跟你说的我的闺蜜，要给你介绍的对象。他姓梅，大哥你好，你好，我叫梅影。哎，这就是老王大哥。哎呀妈呀，我跟你说的那个，哎，就我孙子那老王大哥，哭哈，出来。哎，这个人挺低调的，还没影，人都来了还没影，还挺幽默。咋样啊？年纪太小了吧？哎呀，大哥，啊，给你介绍对象。我把压箱底儿的都掏出来了。哎呀，对我这么好呢？那当然了。他这些东西都是那个原装吗？对呀。不是上韩国弄了？哎呀妈呀，你想哪儿去了？上啥韩国呀？天生丽质，
会保养。那完了，你看人那个脸，哎呀妈，像那个石榴似的，流光水滑。你再看我这个脸，就是哈密瓜那个皮呀、啊。哎呀，大哥、你要跟他在一块处时间长了、你这哈密瓜的皮也能变成石榴。哎、这么厉害、啊？不是，给我觉得他那个个儿有点矮。个儿矮？嗯。哎呀，大哥。这还矮呀！哎呀，你想找多高的呀？我要找吧哈，我就，你多高？我1.70米。我就找个1.70米。啊！哎呀，我跟你说，大哥、现在年轻人说那个身高差，那叫萌搭。你看你俩在一块儿，那老萌了。你看，这是萌搭吗？大哥，哎妈，我有点懵啊。